置了，谁要来处理呀、啊？我给你。难道你们当时抢位置的时候说有权利，现在不用尽义务吗？我给你一个数据，从去年吴怡宁总经理上任到现在，每个月的台北国债批发市场的平均价格，扩掉前年的含奈以外，远高于过去五年副主委担任总经理的平均价格，这百分之百确认。副主委，因为你还要帮他讲话，我不是有哪一个我可以把在现场指挥官呐、啊？他就是现场指挥官呐、啊，到目前为止不用承担任何责任，还不用讲任何话，还神隐的吗、这个？有这回事吗？这个张委员。如果未来检讨了哈，是属于看看是属于哪一个单位，是到底是国债运销公司他要负全责，还是台北市政府要负全责，还是要农委会负全责？到时候我们再来这三个单位共同负全责，一个单位负责三分之一，因为台北农产公司就是这几个单位组成的。好了，院长你清楚吗？要看那个责任的轻重嘛哈。另外，你如果农产运销公司董事会也要负责啊。那安尼讲起来，领导那派别就是当当属的来对，干不是？院长，对，如果你说今天发生问题，那个董事就是属于台北。这个大家很清楚，你们张家有办法影响国菜运销公司啊？院长，你都没有谈到国菜运销公司，这样嘛不公平呢？看不院长，你今天怎么会把本来发生错误的事情，再用政治情况来做呢？我现在是在讲，我们要先解决问题。解决问题就是要理赔啊！如果说要讨论责任的话，解决问题就是要讨论这个董事会啊。帮农民的损失要给予合理的补助跟赔偿。这个本来就在讨论的范围嘛。好。